教一教，告诉我怎么写，教我用斜金。哦，就这儿倒洗衣液，然后这儿开始就可以了。这我也会。<laughs> 哎呀，我买来没研究过，知道哪儿开始哪儿倒洗衣液就可以了，够用了。说明书呢？我明儿找找。这别的功能都没有什么大用。嗯、这就是您养成的习惯，凡是上手用的东西，都想吃痛用烂，最好呢是能拆成零件，还能再重新装回去才舒服。职业病。 这可不便宜啊！不许偷拆了，放下吧，下周阿姨就来打扫了。 好。 像不像我们小时候？怎么像？你在干活，我在旁边看着，<laughs> 然后嘟囔两句，小内疚一下，继续看着我干活，嗯？有吗？我给你包过葱的。人家海东说了，鬼小子天生就是享福的命，别挣扎了，我不嫌弃。 享福还不高兴？你要是能说的更好听一点，那感受会更好。那没办法，干活的人总是有一些小脾气的。哼，懒得理你，洗澡去了。<noise> 想喝汤了。真的。 什么汤？做啥喝啥，不挑。行吧，大小姐，我去看看冰箱里有什么。嗯、你先去洗澡吧、啊。哦。我一会儿有事儿和你说、嗯。现在不能说吗？等我忙完。 哦。Oh.